为了与丹塔结盟，萧炎与侯老怪进行了一场炼丹的比试。作为药尘手下败将的侯老怪是要引来9色丹雷，以证明自己的方法才是炼药的正途。而萧炎却另辟蹊径，改良炼药方法，成功凝结9品宝丹，并引来最强大的雷云黑魔雷。在只身硬扛下黑魔雷的攻击后，萧炎获得了长老之位。晚辈萧炎，拜见大长老，各位长老。欢迎萧炎成为小丹塔长老，二位落座吧。今日邀各位前来，是商讨丹塔是否要打破中立的规矩，与星陨阁联盟。星陨阁自药尘归来后实力大增。若有他们相助，那反抗魂殿，大可离开丹塔加入他们，别牵连其他人。好了，你们别吵了，先听听星陨阁怎么说吧。在下结论前，我有必要提醒诸位，这届丹会因魂殿从中作梗，导致不少炼药师无辜丧命。要不是萧炎力挽狂澜，只怕圣丹城已毁于魂殿之手。哼。我丹塔素来中立，从不偏袒任何势力，这可是丹塔成立至今的规矩。虽说我们与魂殿积怨已久，但规矩就是规矩，结盟就是坏规矩。是啊，丹塔代表的可是众多炼药师的立场，结盟与否还请诸位三思。魂殿对丹塔虎视眈眈，你们可知这些年来，在丹塔外有多少炼药师惨死魂殿之手？中州大陆炼药师万千，各有势力所属。你是想把他们的死都怪在我丹塔头上？丹塔作为炼药师心中圣地，本就有维护他们安全的义务。长老这番寒心话语若传出去，让那些视丹塔为圣地的炼药师作何感想？萧炎小友，话倒也不必说得如此绝对。丹塔这数百年，同样也靠中立规矩庇护了不少炼药师。那些没有得到庇护的呢？起初他们或许会忍耐，但日子久了，自然会发现丹塔不能给予他们任何庇护。到那时，谁还会将丹塔当作不可侵犯的圣地？一旦丹塔在炼药师心中失去了圣地的地位，那试问，丹塔与其他寻常势力又有何不同？一派胡言！诸位冷静。药尘，你这弟子不仅炼药了得，言辞也这般犀利。年轻人性子骄狂，若有得罪的地方，还望各位见谅。他有骄狂的本事。投票吧，同意结盟的票数过半，便会通过提议。这也是小丹塔的规矩。我同意。魂殿搜集灵魂的速度越来越快，导致炼药师人心惶惶。要不是担心开战损失太大，我早就想出手了。100年前，丹塔的塔主就已遭受过魂族卧底被刺，中立不过是我们遮掩实力不足的幌子。萧炎既有这等实力，我们大可放心结盟。我弃权。丹塔迟早毁在你们手里。哼！我也同意。7人赞成，1人反对，1人弃票。我宣布，丹塔将加入联盟。
老师和我的这些付出，总算有回报了。这些年来，丹塔委曲求全，反而助长了魂殿的嚣张气焰。希望这次结盟能震慑他们。如果他们再不知收敛，那么丹塔只能和他们血拼到底了。大长老放心，若真到了血战之时，出手的必然不只是丹塔。结盟之事何时开始？3日之后，请大长老驾临星陨阁，到时星陨阁、焚烟谷、花宗、丹塔将会正式组建联盟。？3日后，老夫会亲自前往星陨阁参加联盟仪式。这便是星陨阁吗？倒有些大宗派气势，比我想象的好。药老头，你果然没死。上次我弟子送的药如何？药到病除。你这老小子收了个好弟子啊！拜见火云老前辈。萧炎，我当日说的话，你要不要再考虑一下？我这小孙女儿对你可心悦得很呢。老祖，前辈说笑了。林老头，当初我求你一味药，你却拿中立规矩来搪塞老夫。如今你不在丹塔锄地，跑来凑这热闹。过往照顾不周，现今我丹塔已至，你想练什么药，我大可叫人安排。我焚炎谷可不会对丹塔客气。当然，以后有用得着我焚炎谷的地方，丹塔尽管提。花宗没有派人前来。此前我和花宗有些误会，恐怕花宗不过晚了几步，你们就等得不耐烦了。青仙子，大人有大量，还是药尘面子大，竟连青仙子也请动了。我可不是为他药尘而来，魂殿欺我花宗势单力薄，我也当以牙还牙。谁知道你到底为谁而来？哟，这不是玄一吗？你招待可真周全，一个都不落下。诸位前辈，人已到齐，不如移步议事殿商谈联盟之事。承蒙各位赏脸，亲临我星陨阁，共议联盟之事。丑话说在前头，大家都各据一方，我行我素惯了。突然结盟，别闹得面儿服心不服。联盟并无高低上下之分，各方平等，大家都无权插手对方宗门之事。这些年，魂殿对我们多次出手，使得丹塔折损众多炼药师，花宗遭天明宗压制，火云老祖身陷旧疾，隐居山林，而我星陨阁也险些被魂殿撺掇的冥河盟摧毁。此番联盟，只是想让我们几方势力能够达成攻守同盟。一方有难，各方支援。句句在理，我服气。焚炎谷自当加入联盟。药尘，
你将我们召集于此，自己却一言不发，是又想像当年一样当帅首掌柜吗？这次我定不会让你如愿。我丹塔不仅代表丹塔本身，还需要对所有炼药师负责。不知星陨阁可有对魂殿的应对策略？多年来，炼药师一直是魂殿的主要攻击对象，他们苦于没有自保之力。待联盟一成，我们便以丹塔之名，向炼药师们发起招揽，纳入联盟，加以庇护。倒是可行。敌人一致了，联盟可不能群龙无首。所以，我们是不是可以讨论一下盟主之位了呢？青仙子是想毛遂自荐？哼，盟主要实力强横且声望足以服众之人，我不适合。火元老祖实力虽强，但脾气暴躁，难免会有意气用事之时，也并非盟主人选。所以说，最为合适的人选还是林大长老以及药尘。他们二人实力强横，同时在中州之上也有颇强的威望和号召力。哎，老夫年龄大了，若联盟要固守一隅，我还有些余力。但联盟显然是需要活力，我这老家伙来，迟早会搞得死气沉沉。既然如此，那便只能麻烦药尘阁主来担此重任了。大家觉得呢？老夫同意。青仙子的建议不错，也就药尘这家伙让我顺眼。我也觉得药尘阁主不错。药尘阁主怕是推脱不掉了，还望好好担起这份责任。药尘，这回你休想继续当帅首掌柜。看来没办法躺平了。承蒙各位信赖，这盟主之位我便暂时管着，等后面有更合适的人选，我再交出来。各位前辈，既然已选出盟主，便该决定联盟之名了。哎，怎么也得起个响亮大气的，不如就叫浩然正气殿。这名字，我们的对手是魂殿，既然他们以魂为殿，那我们便压他们一头，以苍穹为辅，叫苍穹府吧。所谓苍穹为天，人、法、天、地，我们的联盟便称为天府，如何？天府联盟，不错，够磅礴大气。联盟已成，让我们为天府联盟干一杯！干！天府联盟，名字倒是霸气，可本殿很想知道，魂殿，这联盟能存在多久？本殿，你是魂殿殿主。或许称我为副殿主更好些，毕竟星陨阁还不值得殿主亲临。看来这位副殿主胆识不够，只敢遣了虚影前来。对付你们，虚影足矣。难道你们以为所谓的天府联盟能威胁到我魂殿？你大费周章来此，就为了说废话？嘘，本殿此番前来，是为了你手中的驼蛇骨地狱。父亲，交出驼蛇骨地狱，否则本殿一道意念传回，明年的今天便是你父亲的忌日。小莲，冷静。古玉交给你们，只怕我父亲死得更快。想要古玉，就将我父亲带到我面前来，否则任何威胁我都不会理会。为了古玉，你连你父亲的命都不要了？
我手中的古玉能感应到我父亲的生死，若我父亲再添一道伤，我便敲碎一寸古玉；我父亲若殒命，我便让古玉粉身碎骨。好个心狠手辣的小子，这些手段竟对你没用。若是本体不敢现身的话，那便蠢了。你们别以为组建了联盟就能与我魂殿抗衡了。丹塔、花宗、焚炎谷，就等着宗毁人亡吧！魂殿与魂族的杂碎，定会一个个杀过去。看来我们这一次联盟早就被魂殿所探听清楚，我们可能需要商量下后续的应对方法。能够让他们有几分忌惮，证明联盟是件好事。待联盟信息散播后，他们必定不会坐视不管。到时候，或许就需要联手对敌了。明日，星陨阁必会将结盟之事昭告天下。接下来，还请各位尽快在彼此势力间构建空间虫洞，以便互相支援。星陨阁、丹塔、花宗、焚炎谷4大势力宣称组建天府联盟的消息，令整个中州为之沸腾。为凝聚众人共抗魂殿，盟主药老亲力亲为，向世人宣告联盟理念。伴随着联盟声势渐长，中州大小势力或是寻求庇护，或是共抗魂殿，纷纷加盟。在众人齐心协力、井然有序的运作下，天府联盟初具规模。除了情报堂传回发现2座魂殿分殿的消息外，他们依旧没有动静。焚炎谷那边倒是多次提过，想带队去将他们连根拔起。一旦开战，必将鱼死网破。如今时机尚未成熟，我们还需要耐心等待。若我预料不错，他们应该在等待9个月后的净莲妖火出世。净莲妖火出世，势必会吸引不少大陆顶尖强者参与争夺。或者一星斗圣势力，只怕还不够。听说薰儿那丫头在离开莽荒古域后便开始闭关，她有神品血脉加持，估计出关后便能达到斗圣。若有她相助，也是一大助力。美杜莎身为7彩吞天蟒，只要有足够的能量，便能进入半圣，到时对你的帮助也不小。可我晋级所需能量极其恐怖。能满足条件的宝地少之又少。我倒是知道一处地方，此地说不定能助你进化，摇身蜕变为媲美远古天蛇存在的9彩吞天蟒。何地？九幽地冥蟒族的九幽黄泉。你要收服净莲妖火，这个地方你也必须去一趟。我也必须去。据古籍记载，净莲妖火1000年一出世，却至今无人能将其降服。可见你所要面对的，不只是大陆顶尖强者，还有净莲妖火本身。这是我花大代价弄来的一卷9品药方，名为9阴黄泉丹。丹内所蕴含的极阴之力，能削弱妖火，从而增加你的降服成功率。要炼制这9阴黄泉丹，缺不了黄泉血晶，而它仅存于9幽黄泉之中。趁魂殿有所动作前，我们抓紧时间。明日便动身。地级王朝的蝼蚁，真当自己能翻了百朝大战的天不成？那又如何？招杀不误！青天化龙诀。想揭开冲击斗帝之境的终极秘密，扫码关注“斗破苍穹”公众号。洞悉动画最新动向独家秘闻，前方的传奇有你亲戚。